命二运三风水，风水好坏和你大有关系。欢迎大家来到今天的小将之命理讲堂。今天小将之主要给大家讲讲，俗语额头高大先去富，山根折断磕头七。古人们经常会根据一个人的面目长相来判定一个人的好坏。俗语经常说相由心生，简单来说就是一个人的心境与人品都是可以从脸上看出破绽。因此人们在和陌生人交往的时候，首先就会看到这个人的面孔是不是和善。而在看相识人的过程中，古人也总结了一些看相的俗语。今天小将只给将友们介绍15个面相俗语，大家可以看看准不准。一、男子面相看五官，女子面相看流年。男子为阳，女主为阴，男子以面相五官观星，女子以流年五行论气色。男子论命重鼻子与颧骨，女子论命重额头与腮骨。男子七年，女子八年为周期来数生理年龄。男子鼻高颧骨微微隆起，此为有思考有魄力之男。女子额如利臂，浑圆平满，唯有智慧，腮部圆润有肉，此为有生育，家族繁荣。二、眉头向上者犯上，不会溜舔巴结人。眉毛为情缘宫，代表交友与性格。眉尾下垂的人性格阴柔，是内心用劲儿的人。眉毛浓黑硕大的是个性倔强而不服输的人。眉尾向额角扬起的，这是个性斐然傲气而鹤立独行的人。而眉头向上挑的人，这是杠精的性格，专门打抱不平，耿直扛上，不会阿谀奉承，难以委婉处事。三、天庭饱满吃官饭，地阁方圆掌大权。天庭为额头部位，天庭平满明净开阔，这是有智慧有前途的人。地阁为腮部与下巴，腮骨有立国字面，这是有信用有坚持的人。下巴微微朝前，这是做事有韧性。腮圆下巴挺，励志而有诚信，能够服众。四、额头高大先去富，山根折断克头七。额头高高大大的寿星头，这是性格愚鲁之人，活在自己的世界当中。同时父亲先去世，山根有横纹的男子，克尽妻妾。山根低陷，印堂低窄，男克妻，女克夫。山根如果有横纹、纵纹，恶制相加，则克音就很明显。男人山根横纹必定多娶，女子山根多横纹必定多嫁。五、年少时看山根，年老时看鼻头。山根位于两只眼睛中间鼻梁根部，山根低陷，小时候家境贫寒，并且行克父母，幼时缺少衣食。俗话说头尖额窄无贵相，山根低陷损爹娘，鼻头肉厚老来有享受，得女子赡养，衣食不缺，鼻梁有力，中年发达，人多励志。山根与鼻梁主中年运势，鼻头则关乎老来生活是否安逸。若鼻头坚薄如刀削，则老来操劳艰辛。需注意年轻时莫过于苛刻，做人做事多得包容，他日定有后福。恩将仇报，损阴德。少年看鼻梁，鼻梁代表志行与主意，鼻梁挺拔有力，中年能够发迹。六、眉浓发厚人必见。眉毛粗浓之人，性格刚直，不知变通，破坏力大而少人爱之心，冲动做事，虽善于思考，当临事则冲动无智，一生多灾多难。头发粗硬向前坚挺，一则祖上无财产无靠，二则行克父母，性格顽固，而六亲无靠，出身必定贫寒卑贱。七、眉看兄弟眼看心，人中里面看子孙。眉毛为兄弟宫，可看弟兄与朋友同事。眉毛即回半截眉、中断眉、逆乱眉、黄渤眉。眉毛有意行克兄弟，牵连朋友。实际上这里指从眉毛看仁义，眉顺直而长则正义有义气。眼睛是心神的外现，如一个人的品质，眼神温和而坚韧，这是果敢有担当的人。人中代表肾与膀胱的部位，能看出人的生育状况，可用来辨别子孙状况。人中一条线或者一个浅浅的小窝，这是子女难见面。人中身长，子女多多。八、日月角上看父母，山根肩门看婚姻。日角与月角为额头部位，日角看父亲，月角看母亲。额头尖窄塌陷先克父，额头硕大前倾先克母。额塌眉教父母早抛，山根与肩门可结合，精准看婚姻。
山根塌陷或山根横纹的夫妻鲜有白头偕老者。肩门凹陷，即眼尾与眉位处太阳穴位置凹陷，肩门纵纹者，夫妻不生离则死别。九，眉头鼻上穿字纹，临时没有送葬人。眉头代表感情，眉尾代表理智。两眉头之间部位，额头中间下部，鼻梁根部上端，这里称作印堂。印堂有穿字纹的，这是脾气大好斗之人，说话直，不会顾及他人的感受，爱揭人短，身边人都被得罪光了。同时这样的人由于没有过于刚直而克子，长子难以立事，到死没有为其送葬之人。眉尾有纵纹，印堂有穿字纹，到老孤独，缺少依靠，儿女不在身边。十，左眼晴，右眼明，眼下财运不亨通。左眼代表当下，右眼代表未来。左眼小，目下之事不明朗；右眼大，必定将来有主张。左眼睛大，眼前之事顺畅；右眼睛小，事情必定有始无终。两只眼睛不一般大，或左右神运不一致，心思不正，做事难成。左眼小，右眼大，如果是后天变化的情况，当前的财运不好。十一，人不为己，天诛地灭。这句话按照望文生义的解释，就是人如果做人做事不为自己着想，就会天诛地灭。其实这是完全错误的。首先，这句话是古文，古文与现代白话不同。这里己字通假于纪字，这个纪就是纲常法纪，意思是说人如不遵守纲常之道，遵守法纪国法，则会天诛地灭。十二，翘嘴珠子会翻栏，翻嘴唇皮两头缠。翘嘴面相有二，其一，嘴里牙齿朝前努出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尖嘴；其二，说话的时候嘴唇使劲朝前用力，而嘴巴努出而尖尖的。这两个面相都是尖嘴猴腮的尖嘴。翻栏本意是圈养的猪跳出猪栏，这里指反叛之人，做人背信弃义者。这样尖嘴面相的人做事功利心重，见不得别人好，吃里扒外，而恩将仇报。无论平时表现得多么忠于你，一旦利益现前，则会以怨报德，过河拆桥。同理，翻嘴唇也是尖嘴的别称，讲话的时候嘴巴使劲朝前用力而撅起，这是两面三刀，表里不一，专门挑拨离间，当面跟你假仁假义，背地里专门使坏用阴招的人。名言有云，有钱不买撅嘴骡子，有本事不娶后老婆子，撅嘴骡子养不长。十三，鼻高见梁，客死他乡，勾勾鼻子，勾进不勾出。鼻梁突兀，高高耸起，鼻梁有如刀锋，能够见到鼻骨。鼻梁无肉，脸庞与鼻梁相比，明显脸盘小，而鼻梁高凸挺立。鼻大面小，孤峰独耸，一生自立艰辛，因其亲情太薄，人缘欠佳，一生财运不足，这是奔波劳苦的命，到老奔波劳苦，无有亲人。鹰钩鼻子面相的人，因为自私自利，便宜占尽，所以面对名利都是自己做打算，从来不考虑别人，属于功利算尽的人。十四，耳反无伦，祖业如尘，耳薄如纸，苦得要命。耳反无伦指的是耳朵小，耳朵平板一样，耳朵朝前招风耳，这是做事三番四次虎头蛇尾，有始无终的人。耳朵又代表祖业，因其耳小外翻，主无志，所以会败尽家财，祖业有如风中尘，手中沙一样不可留。耳朵薄如纸片一样，这是先天肾气大虚的面相，若不注意后天摄生，则体弱多病，命运之光难以眷顾的人，命苦悲催。十五，凹眼睛，凸额角，生成不是好家伙。眼睛凹陷，眉骨凸起，眼睛内凹深陷，这是肝气大虚的人，同时少仁爱之心，眼眶子高，瞧不起穷人，专门巴结权势，属于势利眼之人，对不如自己的人下狠手，对权贵则媚态百生。眉骨凸起的人一生好斗，占尽便宜，视财如命。眉棱骨高，长寿波涛，这样的人一生不平顺。面相学中有说，相随心转，有善心必有善行，有善行必有善报。面相口诀多，但看主要之方，首看五官，次论三庭，兼论流年周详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，记得给小酱汁点点关注和小铃铛，小酱汁会继续给大家分享更多有趣的命理内容，我们下期再见。